从这个时候开始接触了我们锡林郭勒草原上好多的野生动植物资源，一些画面让我感觉到大自然太神奇了，立志要为我们锡林郭勒草原生态环境和野生动物保护去做一些什么。记录这些野生动物的初衷呢，就是想为我们西蒙生态环境保护方面的本地资料做一些铺垫。截至目前，应该拍到我们锡林郭勒草原上野生动物大约有300多种，其中鸟类有260到270种。越是拍鸟呢，越喜欢鸟。我也是倡议呢，大家呢都是珍惜热爱这个野生动物吧，它应该是跟我们是共同的生活在一个家园呢。搞野生动物保护工作是我个人的一个敬仰和追求，在身体允许、经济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要多做一些宣传、科普，发展一些志愿者，为保护好我们锡林郭勒的生态环境和野生动植物资源，尽一份自己的力量。